醉翠香傅园春客庄十二大节庆，刻骨铭心，古王争霸战，改以水漾光彩芭拉庄、魔幻水舞秀为主题，规划了十二梯次的客庄小旅行，进一步来推广在地的客家文化工艺产业特色。十六号第一梯将近百人参加，搭乘平地森林小火车，也 DIY 创作客家染布，大家都意犹未尽。瑞士乡复原客庄十二大节庆，刻骨铭心，古王争霸，游客民众这一次不打鼓，改以客庄小旅行的方式，轻松惬意地认识在地客家文化，体验在地客家风情。这个活动是从双十连假的第一天十月九号开始，那每个礼拜的礼拜六礼拜日都会有活动啊。那在现场这个庙的庙前广场呢，是每个假日礼拜六礼拜日的五点到七点都有很精彩的活动，当然我们也有推出套装的小旅行的行程，那小旅行的行程已经快要额满了。从去年的光雕秀到今年的魔幻水舞秀，县政府客家事务处这一次也延续规划了十二梯次的客庄小旅行游程，几乎是常常额满。不论是坐上复兴村平森小火车畅游体验凤梨农产业文化，还是来到复原村浸染工坊认识客家染布文化， DIY 自己创作属于自己的客家染布，每一个游程内容丰富多样又具文化深度，让每一位游客民众惊艳赞叹。你希望你的作品变怎么样？漂亮漂亮。你有染什么颜色跟大家说？黄色跟蓝色，这两个颜色是你最喜欢的，是不是？是。开不开心？行。没有，我就想说这里这几个点都是我没有来过的，那所以我想说，来参加看看，然后顺便带小朋友来坐坐看小火车，还有参加这个染布 DIY， 就是做一个尝试，一个那个也是一个经验跟回忆的，就是有不一样的体验吧，就是有自然，然后有人文的，对，就觉得还蛮综合的这样子，嗯。以前在花莲知不知道说有这个地方可以这样？不知道。对对对，是别人其实看到说，有这个行程要不要参加这样子，还蛮值得的，很好玩，对，很特别，2021光彩拔仔庄十六号首梯的客庄小旅行登场，吸引北中南近百人参加，搭乘小火车参观长明文化馆、社区导览到 DIY 染布，夜间还在保安宫欣赏魔幻水舞秀，不仅认识客庄多元化的产业面貌，更深刻体验客家人浓厚的文化，让每一个人意犹未尽，直说下回还要再来。记者石玉兰瑞穗采访报道。